哼，算了，不用你们说吧。哎，我自己就开始了。哎呀，闯关，哎，专业的，我从生下来我就开始研究这玩意儿。我跟你说，我们家从小到大啊，用的所有的冰箱、彩电、洗衣机、空调、电风扇，嘿，就没有花钱买过，你信不信呢？哎，为什么我要再来参加这次比赛呢？因为我爷家的空调该换了。还有，下次比赛我也要参加，你知道为什么不？因为我老丈母娘家的洗衣机也该换了。哎呦，轻松拿到，走。